小米乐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钟云轩，我是刘俊涛，廖俊涛，是这样子的。剩下三部曲，我的理，因为没不是我们自己做的企划，那我觉得我的理解是因为是去年夏天嘛，去年夏天我们参加了比赛，对，然后这相当于交作业，也是三部曲，对，然后正好就是我觉得是三个年龄不同阶段嘛，感觉对。就是年轻一点的，然后讲的是校园的一点的东西，然后我的是偏爱情的，然后啃老猫的偏生活一点的。然后这首歌其实写的很平淡，就是说想记录十七岁里边，就是我觉得我想去记录的东西，然后也希望就是不管是过了十七岁还是没到十七岁，就是他们能够听到这首歌能想到自己十七岁的那些记忆，觉得这是我想要达到一个效果。嗯，好了，这个人主要就是哎呀，就是谈，比如说谈恋爱的时候，你看到你的朋友，你周边有朋友谈恋爱嘛？周边朋友谈恋爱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啊，这个人怎么一天都哎呀，这样怎么早点分手，什么样子就别追了，放弃。当自己真的自己进入那个状态的时候，才发现原来自己就是那一个人。就像歌词里面写的，死去活来没有分寸，需要医生来救他。其实就是不要带目的性参加比赛，就是不要，对啊，就是不要功利性太强，嗯，就放平心态去比较好。是的，哎，意味深长的，是的，因为我们就是，我感觉哈，就是我们都是像选秀节目出来的嘛，是吧？对，我们都选秀出来。然后我不知道别的选秀节目是不是这样子，但像我们这样子，就是一群人走出来过后，然后还那么好，关系还是嗯，因为我觉得就是一开始我们在一起的时候就没有目的性，真的是没有，就是说嗯，大家能唱一首唱一首，大家都好好的。我希望第二季的选手们也能这样子吧。真的，因为这个机会很难，离得这样子，很少能够碰到这么一群玩音乐的人。第一个最喜欢粉丝叫什么？小王子呀，铁头。这个觉得自己工作跟自己最像的一点什么？就是有精神洁癖，多情。有毛不易跟你们借钱，你会借多少？就是有多少借多少。啊，都是我们向他借。那个，钟意轩在上传微博头像的时候在想什么？因为那张就是我发现那张照片非常圆。就是脸非常圆，然后正好微博头像是圆形的，我就想、我就想试一试能不能填满，也真填满。下一个，廖俊涛的专辑为什么选了 Live？ 公司相信我吧，然后说啊，大家都没做过这个事儿，或者是一般出道很久的人，那些很实力的歌手才会做这个事，然后也是公司相信我，然后做这样子的东西。然后下一个问题，如果一早起来看到毛不易给你们发，我觉得你们真的好帅，你们觉得这边什么？啊，酒还没醒。喝太多了。嗯，下一个，如果一觉醒来发现自己上了头条，你们觉得是因为什么？买热搜啊。下一个，觉得自己有偶像包袱吗？没有。好吧，下一个，如果不考虑自己的歌路，最想尝试的风格是什么？就是包括你们嗓音和外在都不考虑吗 ？Rock， 一句歌词唱到底。下一个，最近单曲循环的歌里面，给大家推荐一下。日语叫《今晚月色真好》。啊，我是最近循环的偏偏。飘逸，富贵，妹少男，收住。早上好啊！早上好呀！下一个，告白。下一个，困死我了！下一个，十分嫌弃。特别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会继续加油的，爱你们，再见。那个，他就是可以舌吻吗？哎，我也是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感谢大家一直为我打榜，打个谢谢大家辛苦了，不要熬夜，打榜白天打，谢谢，谢谢。